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肺是人体最娇嫩的器官，是人体最易失守的防线。立秋过后，凉风悄然而至，气候也逐渐变得干燥。肺脏作为一个清虚的脏器，喜清润而恶干燥，故而秋燥之气最容易伤肺。中医认为，肺是人体之气，主要熏发有管理呼吸的功能。熏发的时候，肺气向外向上发散，使身体内的废气排出体外；肃降时，肺气向内向下沉降，使外界的新鲜空气进入体内，这样一呼一吸，完成一次气体交换。因此，当肺脏受伤之后，最先表现出来的往往就是咳嗽、咽干、喉咙痒、流鼻涕、打喷嚏等呼吸道症状。所以我们在秋季要更好的保护肺脏，应该从食疗开始做起。今天分享这一款食疗茶饮，可以很好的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块陈皮，陈皮是一种中药材，经过晾晒后制成，它具有许多独特的好处，因此被广泛用于中医药和日常保健。陈皮泡水喝是被认为一种安全有效的健康饮品，可以帮助人们调节体内的功能，又能改善一些常见的健康问题。第一，陈皮泡水喝有助于消化和促进食欲。根据中医理论，陈皮有理气健脾的作用，可以缓解脾胃不和，促进胃肠蠕动，从而增加食欲和消化功能。第二，陈皮泡水喝还可以缓解感冒的症状，增强免疫力。陈皮中富含的挥发油具有抗病毒和抗炎作用，可以减轻感冒引起的咳嗽、鼻塞和喉咙痛等症状。第三，陈皮泡水喝还具有改善肠胃功能和预防胃病的效果。陈皮中的杨氏酸等成分能够减少胃内的细菌和病毒数量，起到抑制炎症和抗菌的作用，有助于保护胃黏膜，预防胃炎和其他胃病的发生。第四，陈皮泡水还可以缓解胃部不适和胃痛。陈皮富含挥发油和柠檬酸等成分，这些成分具有抗炎和镇痛的作用，可以减轻胃酸过多引起的不适感和胃痛。如果你经常感到胃部不舒服或者胃痛的问题，尝试喝一杯陈皮水，可以缓解不适。清洗干净的陈皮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甘草。甘草是一种广泛使用的中药材，对我们身体有多种好处。它不仅是传统中的药方剂中常见的药材，还广泛应用于食品、化妆品。甘草的功效，第一，可以抗炎的作用。甘草中含有甘草酸和甘草素等成分，这些成分具有明显的抗炎作用，能够减轻炎症反应，因此广泛应用于各种炎症性疾病，比如胃炎、肝炎等。它还可以缓解喉咙炎和咳嗽等症状。第二，消炎利咽。甘草还可以缓解喉咙疼痛和咽喉干燥等症状，它可以通过减轻炎症、清除痰液、抑制细菌感染等方式来起作用，因此被广泛应用于辅助口腔、咽喉等部位的疾病。第三，增强免疫力。甘草可以提高机体的免疫力，增强机体抵抗力，对于一些虚弱的人来说特别有作用。这是因为甘草含有多种有助于免疫系统的成分。第四，抗过敏。甘草具有祛痰、抗过敏、消肿等作用，因此被广泛应用于辅助哮喘、过敏性鼻炎等症状。甘草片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着再准备几片橘红。橘红是一种被广泛应用于中医领域的药材，其好处丰富多样。第一，橘红具有温中散寒、行气活血的功效，经常用于辅助脾胃寒凝、气滞血瘀等症状。其主要成分包括非花油、生物碱、黄酮类物质、
这些成分在中药理论中具有较高的药理活性。第二，橘红可以促进消化液分泌，增强脾胃功能，同时它还可以舒缓肠道平滑肌的痉挛，缓解腹痛、腹泻等消化系统疾病的症状。第三，橘红具有抗菌消炎的作用，可以有效抑制细菌和病毒的生长，对于感冒、支气管炎等疾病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第四，橘红还有镇痛的功效，可用于缓解头痛、牙痛等疼痛症状，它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活血化瘀，有利于身体各部分的新陈代谢，对于淤血引起的病症有辅助的作用。第五，橘红对于改善人体免疫系统功能也有一定的帮助，它可以调节免疫力，增强抵抗力，提高机体的抗病能力。第六，橘红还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可以清除体内自由基，保护细胞免受氧化损伤，延缓衰老过程，对于保健身体有一定的好处。橘红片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5克左右的茯苓。茯苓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，味甘淡，性平，归脾、肺、肾经，是一种对身体具有多种好处的中药。第一，益气健脾。茯苓有补益脾胃、增强运化能力、加强肠胃吸收的作用，可消食、减少腹泻、增进食欲、改善乏力的症状。第二，祛湿利水。茯苓可以调节人体内部环境的平衡，具有祛湿利尿消肿的作用。第三，可以安神健脾。茯苓有宁心安神的功效，可用于失眠多梦、健忘、心悸、口臭等症状的辅助。第四，可以清热解毒。茯苓可以清热解毒，用于湿热、水痘、痔疮等症状的辅助。茯苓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然后加入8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上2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非常的感谢。这一款清痰润肺饮，这个方子一直也是老中医最常见推荐的配方。这个方子里面最关键的食材就是橘红。橘红性温，味辛苦，具有很好的消痰止咳的作用。燥湿化痰的能力者，无论是寒咳还是干咳，均有良效。而甘草可以清热润肺止咳，再搭配化痰的陈皮，陈皮可以健脾理气，茯苓可以祛湿，这几种食材搭在一起，润喉、润肺、去燥、化痰的效果特别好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